把握时间为听众朋友们解答。有个听众给我们留言，他说他们家小孩非常疯狂的喜欢玩这个电动玩具哦，那每天呢都会玩超过10个小时哦。那有一些大学听说，对于这种很爱打电玩的，很会懂得怎么玩这个游戏里面的这些过关斩将的，会有加分，这是真的吗？他想问说，我们加州有没有这些很好的大学，也专收这一种很会打电玩的这个小朋友哦？因为如果小朋友要升学的话，除了很聪明，学科考得很好之外，如果很会打电动玩具，算不算一技之长啊？算不算一个加分的项目啊？要不要去比赛得个奖杯回来，才能够算是升学的加分的很好的一个 portfolio 的这个工具呢？我们 Call 小天使今天超赞的，为大家找到呢，这是我们青少年领袖升大学的辅导专家啊，为大家有请到的是我们的 Angie 王安琪老师。Hello， 王老师你好。嗨，你好。哎，跟我们大家聊聊好不好？哎，升大学的话，有没有这些大学他是喜欢这种玩电玩的高手呢？跟我们解说一下好吗？是真的，这个答案是肯定 yes。那首先我要恭喜你，您家的孩子在大学申请配额里头的一个栏目，那个叫做运动项目，就是叫做 e-sport， 电竞电玩竞赛是被当成运动的配额来使用，是最大的一个配额。哇，那呀，但 e-sport 也就是说自己没有运动，它是控制那个电玩里面的人物在运动，这样也算是不是？哎，是。所以要好好的运用您家的孩子来，把这个嗜好、这个喜好呢，来成为申请顶尖的学校的一个很好的项目。哇，那您说会喜欢这种 e-sport 会加分的，这是那种常春藤的名校，还是说是这种一般正常普通的这种社区学校？这个是有特殊的科系会很喜欢吗？比如说医学院喜欢啊，或者是法律系喜欢，还是说这个文书类的音乐系的哪一个项目的人他是特别喜欢这种有 e-sport 的？首先这个里面就是分的常春藤或跟顶尖这些私立学校，那来另外一个，等一下我们讲这个加州 UC 的公立学校。首先我先分解这个常春藤最知名的常春藤的这八所高校，就有成立的藤校电竞联盟。这八所学校也他们定期呢展开比赛和交流的活动，来寻找电竞方面有特殊才能的孩子。但是同时他们可以申请到各个，你说要读医学院也好，要读法律方面各个领域都没有关系。这只是一个入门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配额的强项，他的特殊才能这样来使用。OK， 所以多了一个加分项目，不管你进去是要哪一个科系其实都 OK， 只是说你这个除了自己的科系很厉害之外，多了一个加分强项，人家要面试要去看你的这个要审秘进去的这个，他都会比较容易选得出来，因为你有特色是不是？是。那接下来我要同样要讲的，刚才那个是私立学校或是藤校，现在我来讲的是加州 UC各大分校。这加州的 UC 有10所， UC 呢受到这个电竞的这个项目受到非常大的青睐。尤其 UCI 呢 Avant 是英雄联盟玩家，大家都知道 League of Legends 有在玩的这些孩子，提供每年是5600块的奖学金。UCI 同时是第一所建立电竞团队的公立大学。OK， 好，那 UC 里面的 UC Berkeley 呢，是更是对那个女性的玩家，女孩子哦，你们家的女孩子要玩，提供开设女性游戏电竞的计划。所以他鼓励这些女孩子呢，这些学生从事电竞相关的职业。那同时也有其他的奖学金、助学金，就互相会跟着这些项目而进来。
哇，非常精彩的好消息耶！所以这个八所藤校，常春藤的这个八所很好的学校，跟我们的 UC 有没有这个十所大学，这很棒的、很优秀的公立大学都一样的。对于这个电竞高手，很会玩电玩的，不管男生女生，其实都有奖学金可以申请，而且它的配额里面又可以大大加分。如果你们家小孩很爱玩电玩的话，不要阻止他，是不是？我们可以帮助他发扬光大，去参加比赛，是不是？哎，是的，但是这个里面呢，这个你那个学生的家长是说十个钟头那是太多了，但是要怎么样做到他要同时鼓励他，不要跟他反对，也要支持他，也不要当成无所谓，但是我们要对孩子就是说爱打电玩的孩子就是有一个引导鼓励，然后发展他的特长，我们叫做伯乐式的规划，让他能够在同样学校的成绩也能够应付得非常好，那同时他也能够专注于在他的不单是学校的成绩，在打游戏这些才能这些课外的一些活动的话，都能够叫做平均分配，是而且都能够表现得宜。要劳逸结合嘛，是不是？玩要玩得很精彩很厉害，那另外读书的部分该教的该过分的该 pass 的也一样要做得很好，所以这个时间要调控要安排要设计的，不是无止境的玩，是这样吗，王老师？是，同时我们把他的这个电竞呢也可以参赛，我们也举办就是说这些孩子呢也同时我们就是加一起办的这个 regional 的比赛，他同时也参与比赛然后也兼顾到他的 leadership， 是是，也兼顾到他的社区的所有的活动，这样才会有用的。所以我们不能埋头苦干呢，我们一定要抬头苦干。如果要玩这个游戏的话呢，绝对要玩得好，你就要出去参加比赛，让人家知道你跟别人不一样，你的亮点在哪里哦。今天再次感谢我们的这个青少年领袖的这个教育升大学辅导专家哦，谢谢我们的 Angie 王安琪老师，谢谢你的解答，谢谢。